潮汕有句俗话，当好赖卖笑牛，意思是当半斤八两，低点也卖笑低点。狐狸有两个读音，一个读狐狸，即强魁动物狐狸。当然，这个读音是好赖，就是称好赖牛。现在后生的朋友基本无见过好赖牛，老人回答：好赖牛是指潮汕地区野生的山牛，也称狸牛。固定是农业社会，农村周边好多野生动物，经常用来骚扰村民。后来牛野生狗骨，甚至会袭击农家，自然而然就成了故事的数据对半的荒谬角色。现在随着城市的发展，后来牛基本消失到人们的视野，后来加农家也成了历史传说。人家后来卖笑牛，虽然尻川白白肉，但是。直接是狗，直接是牛。